们来到岛边有潮市了，跟着我来。这里，对，你好。OK， 我是情色大叔。今天我来到望安来访问岛边有潮市的岛边。那岛边跟大家打个招呼吧。大家好，我是岛边的李珍。这里是中社村56号。我是来到现场才好不容易找到他的地方，他一副就是要把自己隐藏起来的样子。不过我觉得大家来到望安应该都是有这种心情。接触到岛边是因为上一次去年年底的时候，有一个闲市集的耶诞市集里面有看到他的东西在那边摆摊，然后只见其物而不见其人。于是我就干走了他一张名片，尝试着跟他联络这样子，没想到真的有机会可以在这边遇到他，然后访问他，因为他一般来说都非常的忙。那我想大家心里头对他的第一个问题应该都跟我一样吧？请问一下，你有男朋友吗？哦，不是这样子。我以为你要问说为什么会来到这个地方。哦，我知道了。对，外话的开场。OK， 那岛边是澎湖人吗？我是澎湖马公人，因为跟着学校的关系就来到望安。意思是你以前还在当学生的时候，因为专题计划案自己的论文，对，然后就来到这边做田野调查。田野调查。然后在这里就是因为我从小到大是住马公，然后是一个很市区的地方，跟着学校来到望安这边做研究调查，也算是在重新认识自己家乡的文化。所以你遇见你现在就是在做编织的这个师傅是在这边遇到的？对，师傅是在这边遇到的，因为做调查一定会去找耆老访谈，去做口述历史啊，从他们口头上就是有提到草鞋。OK， 对，那草鞋是在这边发迹的，就是对我这年轻人来说，草鞋是以前没有听过的东西。可能知道说草鞋，大家都会知道说，大概是长怎样，但是不晓得其中它跟澎湖潮间带文化的关联是什么，这是我不了解的。是跟耆老的对谈，然后学习之下，知道有这样子的文化。那所以你来望安这边开这个店已经多久了？3年了。3年了。对。是毕业以后就过来吗？还是？没有，是还在就学中就去申请计划，然后把这边建立一个自己的工作室的基地。那你实际在贩售这些东西，除了这边之外，还有在别的地方寄售吗？还是？贩售是今年才开始做的，就是工作室前2年都是在做教育推广，那今年是想说可以去做一些商品化的东西。目前商品就是有在澎湖的一个海洋选物店，在马公市区海参在那个地方贩售，之后也会有那个拼扣的上架啦。那我们还在准备中，之前也有在松烟有展售过。另外就是摆摊位这样子。摊位的话是只有在澎湖的摊位有啦。摆摊是刚好这个时间我 OK， 然后就其实目的也不是为了要卖东西，只是喜欢在那个市集跟朋友聚。主要的收入来源是？我们主要的收入来源还是以体验课程为主，就是课程这样子。对，就是我们会去台湾各地去做推广教育，也有在澎湖的社区大学或是望安国中去教课，也是会有人就是私讯来问说可不可以买之类的。目前是透过这样的方式跟马公那边的通路这样子。OK，那所以你在望安这一边的你的基地，就是你的工作室这边所做的那个体验课程比较多，还是到处去的做的课程比较多？就是在外面的比较多那我其实喜欢在这边，是因为我的时间成本会比较低。平时就是回到这个地方，就是在做备料。所以这些渔网是我们去海边捡的。就是海贝。就是渔网它一定是一大片，就是有些受损，但是其实你仔细看它还是有可以使用的地方。那我们就把它处理为就是我们渔网袋的教材，像是这个毛线吗？这个是捡果子公平贸易的手捻线，我们会去捡海边的渔网，然后接着一样就是用
用阿公他们在捕渔网的方式去把下面的部分去做出来。这个线材的话，它比较特别，它是坚果子的公平贸易手捻线，那是孟加拉妇女她们自己手捻的，所以线材的话就是会长得比较有手感的温度。对，那也因为它这个麻绳的纤维是大麻纤维，它不是一般的黄麻。明白。对，因为一般的黄麻它很使用久，大概半年就断了，这是我自己的经验。OK。那我们现在就是用公平贸易的手捻线，这个大麻纤维也会比较坚韧。自己也是有在关注，就是关于绿色消费、公平贸易这件事情。了解。所以才会想要去用这样子成本比较高的线材。那你要不要跟我们说一下这个东西去哪里买得到？这个吗？这个的话，其实在坚果子他们自己的官网门市或者是 Pinkoi 都可以买到他们的线材。这个公平贸易的概念就是能够友善生产者，然后友善环境，透过这样的方式能够带给消费者一些绿色消费的意识。那我们也希望说，我们做的东西也是能够这样子的价值。你是什么星座的？我随便我个人问而已，因为一直很静音的，我有点受不了。好，因为我包得紧紧的，对不起。是有冷气耶。对啊，我刚刚想说为什么不开呢？前几天才装冷气。我的头巾挡住我的帅气吗？今年比较常跑外面，今年的活动邀约比较多。在授课或者是说跟大家分享的过程当中，有没有遇到那种特别难忘的经验啊，或者是人之类的？哦，对了，就是在去年吧，开始都是在跑台湾那边的教课，那就是也有像马冈啊，就是贡寮马冈聚落，他们有海女文化，所以他们也有草鞋。他们知道我会编草鞋，所以就有请我去教。教我之后，那边的人就开始讨论说，那个谁家的阿嬷会打之类的。他们在这件事情还没发生的时候，他们问都说我不知道我不知道谁会。所以在这堂课之后，他们就很顺利的找到了就是会编草鞋的阿嬷，那也把这个草鞋文化的部分也带入到他们自己的导览之中，就是在让这个文化再次发酵。对，那我觉得是还蛮感动的啦，就是自己去那边这样子分享，然后有这样子的酝酿跟发酵，我觉得是很好的循环。对，OK。另外在嘉义那边还有阿嬷他们会编草鞋，他们会编来卖。卖的对象是卖给当地，或者是大家讲，他们都会通过不一样的方式，小的草鞋，像你后面的那个小教具开始去教那些社区的长辈。这个，对，从小的然后做成是大双的。其实因为之前在教的经验，大家都其实会觉得说很辛苦，然后做得很累。但是他们做之后，看到我这个工具，他们自己发明了自己的教材。OK， 他们就会讨论说，我们把这个学起来，然后来教这边的孩子，也是蛮感动的。OK， 所以您认为就是说，这整个过程是一种所谓的传承吗？觉得传承这个字对我来说太沉重了。太沉重。对，就是我觉得是一种分享。对啊，那个草鞋的原料，以前他们是用稻草绳，稻草，澎湖没有种稻，对，然后他们是透过商船的贸易，那些绑货的稻草绳把它集结起来制作草鞋。这双草鞋它已经磨平，就已经不能穿。OK， 所以它防滑，对吧？对，它防滑就是透过这边的草，就是它可以走潮间带跟玄武岩。对，就是而不会滑倒。就是透过这些草去做止滑，就像我们现在的钉鞋跟菜瓜布鞋是一样的。但是这个逻辑不一样，我实在是有点难以想象像我去海边，我都没有穿胶鞋，我都是穿草鞋。像这双就是我自己穿过的。对，那我觉得它比胶鞋好穿的是草鞋，它是柔软的，它是比我们这种硬底鞋更有抓地力，你的脚更能服贴在那个石头上面。在海菜上面，海菜上面也可以，紫菜也可以。
也不能说100%自华，但是至少它不像胶鞋，它是有保护性的，所以我们现在穿着它，我们都会再多穿一双袜子。OK，因为我们去潮间带会有一些藤壶啊，或者石刻会割伤。下次要来做一双试试。你要花5个小时。我天资聪颖，可能只需要4个小时有50分钟。才差那么可能加休息就5个小时。OK， 对，未来有想说有什么就是比较具体一点的里程碑或计划吗？比方像是说，你可能未来会想要成立一个基金会啊，或者是，对，我只是只是举个例，或者是会开一家在马公的店，或者是在网络上面经营一个社群。目前的短期计划还是想要再去尝试一些澎湖在地植物纤维的创作，就是去尝试可以用的纤维，然后来像是做草鞋或是做其他关于澎湖相关工艺的东西，就是像这边的琼麻。或者是林头叶，那些其实都可以做编织的素材，只是我们不像原住民他们现在还是保有这样子的民俗植物的一些生活应用。对，就是目前短期的目标啦。对啊，然后这边也想要再把它做成是一个小商店吧，因为现在开始在做一些商品了，可以让大家可以来这边买一些比较特别的纪念品。马公的话，我觉得是随缘就是我没有把它纳入在我的短中期目标。其实会有很多人来问说，可不可以来我这边体验？然后我跟他说，但我们在望安哦，他们就说那可能就是没办法。所以也希望在马公那边也会有一个合作空间吧，可以体验的地方这样子。对。说到要来望安打退堂鼓的人，大概会90%吧。对啊，就像我一开始说的，望安的天然条件比较没有那么花俏，所以来这边会待着时间比较长的人都因为是船班的关系而已。对啊，实际上能体会到这里的那种美感的人真的是少之又少。真的，所以希望透过这个影片可以让更多人来这里过夜。有一次不知道是11月还是3月，第2天一大早凌晨的时候，我出门要离开盐川的时候，没办法走出去，因为那个牛占据了我所有的道路。但是呢，看不清楚有多少牛，因为他们在雾里面。好酷哦！对就这样。我喜欢望安的牛跟羊，所以我就跟大家说，此生有机会的话，真的来到澎湖，真的不用去别的地方，即便你只是想要钓鱼，你也可以来望安就好。哇，望安就是钓鱼，钓鱼很棒，然后夕阳也很棒，沙滩也很棒。好，今天很高兴认识到岛边，我觉得他是一个很有趣的人，所以我主要是靠脸吃饭的。是你脸都遮住？对，我的脸遮住，所以我吃不太饱，要把自己吃很饱。那你有打算要结婚吗？这个是题外话了吧，也不是近期的人生规划。那所以上一次分手是什么时候？这太私人的问题。这太私人了，不能讲，你们不能知道。他等一下会偷偷告诉我，你们贿赂我。有按小铃铛才有。这是这一次唯一的 bonus。我的意思是说，如果就是我想要参加你的体验的课程的话，我们现在课程都不定期，有活动都会在粉丝专页分享。所以是你先分享说我们在什么地方、什么样的时间，有几个名额开放给大家自己来跟你联络这样子。对啊。有没有什么你想要传达给来澎湖的人，或者是对于编织的创作上面的朋友有兴趣的人一些你的想法？草鞋是海岛人的潮鞋，是我们穿去潮间带用的鞋子，希望能够透过这样子，就是大家可以来这边体验，然后体验穿它的感觉，然后感受它草鞋跟大海之间的连接。OK。对，希望它这项公益能透过大家对它的喜爱，能够继续走下去。好。我额外问一个问题，就是说你有没有是比较希望大家如果想要参与你的课
课程的话，可以到望安来。可以啊。我的意思说，你会比起在其他地方的话，对啊，就是更希望大家能够来望安这边上课啊，就是像体验岛边的体验课程，在台湾或者在马公本岛都会有，就是都可以体验到草鞋编织或是渔网编织的编法。对，但是如果来望安的话，还会再带你们去野外采集，或者是去海边净滩的一些特别活动。来到望安这边，不只是在工作室体验，也会走出工作室外面，带大家去走走踏踏。对，因为来到这边时间是很慢的，慢下来的，就可以慢慢的来这边体验编织，然后体验这边大海跟土地的美好。还有本身就是岛边本人非常的正。我真的没有上妆，我真的是，只是夏天还没到，不然还会再更美。OK， 反正我们灯打亮一点就好了。谢谢。对，好啦，那也希望各位朋友，如果你们有机会的话，可以来望安找岛边。你们来之前可以跟他联络，可以透过粉丝专页。你有 IG 吗？我有 IG， 但是都很慢。OK， 反正就是它的特色就是很久才回。OK， 没关系，反正只要是正妹的话，我们都可以接受这些事情，我们无论如何都有，好不好 ？OK， 大家如果有想要来到望安做体验的话，我当然也是非常推荐大家可以来望安，因为来望安确实是很幸福的事情。如果你的人生没有来过，你真的可以来看，而且一定要过夜。一定要过夜。对，然后有很多民宿，那我之前也跟大家介绍过，所以大家也可以去看看，就是我介绍民宿的影片，有机会你们一定要来望安走一走。那如果你对编织或者是草鞋这样子的能说是传统技术吗？还是技艺吗？对，它是一个传统技术，但是我们会透过比较现代版的方式，让大家穿得比较舒适一点，然后也会比较潮流的感觉。OK， 比较潮的感觉。我懂他的意思啦，意思就是说，理论上这个是一个传统的东西，但是在透过我们的想法跟创意，去把它变得更舒适，然后变得更能走入生活。对，更能走入生活，甚至是更时尚。也许我们改天就会办一个草鞋，或者是对，然后出来走秀，然后出来办一个拍照比赛，看看谁拍的比较潮，也说不一定。这样子的东西都需要大家一起来参与。那我还是最后那句话，无论如何都来望安，一定是对，而且一定比在其他地方体验来的好很多。我个人是这样子觉得啦，也推荐给你们。那刚刚讲了，就是透过粉丝专页跟岛边联络，那我会把他的所有的资讯全部贴在简介里面，那大家有兴趣的话再去看。那跟岛边未来可能还有合作的机会，我们可能如果他有在做新的东西出来的时候，我们会再继续来专访他这样子。OK， 今天也谢谢大家的参与。介绍草鞋的编织的过程。对，它就是这样一步一步这样做起来的。那你从这样看呢，你就可以大概知道说草鞋它的编织的功法跟工序有哪一些。对，它就是从我们的两步。会是的。其实银合欢在以前的家庭来说是他们饭烧柴的新柴，那只是因为现在有瓦斯了，所以他们对于银合欢的需求并没有这么多了。那银
银合欢就这样子一直长，一直长，对。然后所以说，其实现在到澎湖各地方还有古厝，其实都可以看得到银合欢的踪影。小额赞助情色大叔继续拍片，扫描 QR code 即可线上赞助，简介里也有连结，30块钱不嫌少，信用卡 ATM 都方便。好的，今天就是这样啦。我们访问了正妹导编，但是撩妹镜头是不会出现的，所以我们要离开了。然后谢谢他，感谢他提供一个这么好的机会给我们。那我们就下次见喽，拜拜。